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丁，新年快乐。也许2017年对你来讲并不是太好，也许你没有挣到钱，也许你没有发家致富奔小康，也许你投资失败破了产，但是没有关系，这也都不重要，因为2017年已经走远，已经变成了过去。重要的是2018年已经到来，张开你的怀抱，拥抱2018。2018年是一个崭新的一年，2018年是重新开始的一年，2018年是走向成功的一年。小丁在这里祝福所有的好朋友2018年狗年大吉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狗年旺旺旺，2018爱你要发。